学过物理的人都知道重力，地球上的万事万物都受到重力的作用，但在一些特别的地方，这些地方可能超出了你的想象，因为重力在这里似乎并不起作用。这些地方都位于哪里呢？本期视频探讨话题，地球上十个重力不起作用的地方。瀑布倒流，很多人都对瀑布有研究，瀑布的水都是从高处流向低处的，但是在欧洲中部有一个神奇的瀑布，这个瀑布的水居然不是从高处流向低处，而是从低处流向高处的。这是因为这个瀑布位于悬崖之上，悬崖下方有很强烈的大风，大风将水不停地往上吹，就像瀑布的水吹上了天空中。倾斜的房子，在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，有一个木头做的小屋，这个小屋看上去是倾斜着的，实在是非常的有趣。有游客进入小屋内部，明明是站在的面上，但是却给人一种倾斜的感觉，这种小屋违反了重力原理，让很多人都感到神奇。加拿大磁铁山，在加拿大中部有一个著名的磁铁山，这个磁铁山内部含有大量的铁矿石，这些铁矿石会吸引金属物质，如果你开着车在山坡上行走时，就算是关闭发动机，汽车也会被牵引着向前走。这个神奇的地方违背了地球上的重力原理，让很多人都感到不可思议。攀爬者，有很多热爱攀爬的攀爬者，他们的动作非常的灵巧，能够轻松地爬上垂直的悬崖，这些攀爬者似乎不受地球重力的影响，身轻如燕，只需要用脚尖轻点几下就可以快速地爬到悬崖之上，非常的有趣。倒不下来的水，在美国有一个悬崖，游客们站在悬崖边将矿泉水往下倒，让所有人都感到震惊的是，矿泉水瓶里的水并不会下落，而是向反方向流动，非常的奇妙。大石头，在悬崖边上一块大石头，这块大石头按理说应该从悬崖上滚落，但是这块大石头却稳稳地屹立在悬崖边上，看上去非常的稳定。科学家们对这块石头进行了研究，最后发现这块石头是一块违背了物理学定律的石头，平地滚动的球。在美国中部有一条神奇的马路，这条马路看上去非常的平坦，但是如果你将一颗球放在这条平坦的马路上，这个球就会自己往前滚动。明明是一条平坦的马路，为什么球会自己滚动呢？实在是太神奇了。倾斜的台阶，在德国中部有一个小屋，小屋里有一些台阶，这些台阶居然发生了倾斜。普通的台阶一旦倾斜，人是无法站在台阶上的，小屋里虽然台阶发生了倾斜，但是人却可以站在台阶上，非常的神奇。漂浮的太空舱，在一个科研实验室里有一个太空舱，这个太空舱完全违背了地球的重力原理，人进入太空舱内部就会悬浮在空气中，处于一种失重的状态。这个太空舱看上去非常的神奇，吸引了很多人的注意力。倒流的冰川水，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，这是一种亘古不变的道理，但是在南极洲有一处冰川，这里的冰川融化之后不会往低处流，而是往高处流，这种冰川水的倒流现象看上去非常的神奇。